那这个的话哦，是怎么做到的？第一个你要检查，因为上次你的有朋友发现那个窗口有一个平面光，这里，那这平面光是协助哦照提高亮度，我们把它 open 嘛。可是这个关键是一定要把它变成不可见，不然它会有一个平板挡在那里。同学，这个 option 里面的这个有勾 invisible，一定要勾，你没有勾的话呢，没有办法穿透进来。好，那接下来第二个重点就是，你要到这个群组，另外一个群组的话，那这个是属于后面这个成员的嘛？那 group 的 close，它有 close 嘛？close 之后你可以去分辨一下。那后面这个成员的话呢，请同学把它 open 之后点选日光。我本来日光在比较后面哦，我现在把它拉到这里来。啊，我的目标把它拉到房子里。同学们看一下我的目标。你看右键哦，一样可以选到它的目标，叫做 Select Light Target。这个 Target 这个字当然是要记哦，你才能快速的选到你的目标。那这是太阳的目标，我把它拉到房间里面。所以它刚才日光会照进来的原因在此。这个同学可以试试看。然后我把角度拉高了，所以它看起来会比较晴空。如果说你比较低，就是黄昏嘛。我这个同学已经都知道。好，那现在这个请同学呢，就是先处理一下。那这个时候你会有两台相机。我们现在按 C 的时候，一号相机是这样，还是定位在这个嘛？可是你按二号相机是，这是上次的哦，这边那样。那我同学发现哦，一件事情就是他会进来的时候框都不见，这个可能要独立会进来才有办法。那现在同学呢，如果你扫窗帘的哦，麻烦一下哦，先用我这个。那我现在要介绍是怎么把物件独立的存出去，因为这个我们很需要。朋友，请记得你在做案子的时候，就是你要有能力去组合很多东西，不是说你设计多厉害，因为你这些东西组合不进来哦，你讲设计那个都太遥远了，因为你没有办法把你的 idea 哦变成一个实际的画面嘛。所以我们现在要想装什么就装什么。所以我现在把这两个传给同学，同学你有你扫窗帘的同学就自己把它丢进来。好，那这两个怎么单独的存出去？请看哦，这里，同学那个英文呢叫做 save selected，selected 就是选到的。我只存选到的，其他我不存。好，那我这个把它叫一下 curtain，curtain 就是窗帘嘛，curtain one。那我们现在把这个 curtain 呢，传到这个地方，或者扫窗帘呢，你再处理一下这个。我先把它存到这里。那现在呢？我要会给同学看。现在 group 先 close 一下。你选到粉红色的框哦，都把它 close，这样子比较不会乱选。那一样 file import merge。好，那我们找一下这个。哦，一样会撞名，材质也会撞。OK，这样就成功了。我只你看哦，这是我刚做的哦，所以什么东西都可以被独立化哦。所以这个同学呢，你如果有扫窗帘的，在这个再试试看。那接下来我们这个画面哦，有什么要改进的？画面其实已经不错了哦，可是问题是你的材质哎，你会这样切哦，按 C 的话就可以切你的材质。还有这个同学要安装一个玻璃才会比较好看，因为不可能连玻璃都没有嘛。那玻璃怎么装？我要先介绍同学，我们从这个玻璃开始。有同学上次有做，没有做，没有做的请补上玻璃。我现在把这个 group open，我把玻璃做给同学看。来，同学看这个就是我做的玻璃。那我们现在这样算图看看，有吧？这个玻璃在这里吧，有吧？哦，看起来很真实。那这个玻璃怎么做呢？我们来研究一下。首先哦，你因为你有合并嘛，吼，同学请看一下，这个外面这个黑框还在哦，是不是？你这个先给它贴一下。同学呢有合并有好处，材质吼，你做过材质绝对不会消失。你看这个地砖在不在？是说你现在没有要用没有错，可是它还是在啊。所以说同学呢，你可以越做越快啊。这个我先指定给这个框，好，接下来是玻璃，玻璃因为我们那个圆球的玻璃是比较不透明，那不适合这里，这里要比较透。好，那这里的玻璃怎么做的？我们示范一下。我做一个玻璃给他们看哦。
同学，你上次的框应该还在吧？吼，你选一个框，把它给复制出来，去尾压住，记得不能分身哦。好啊，这个框怎么变成玻璃呢？简单哦，首先第一个，你把它的可视化退掉，把它实体化退掉。接下来呢，选择第二层级，按下二，把它的边，一号是点嘛，二号就是线，把它的线删光光就可以了。好，没有了，好啊，离开哦。接着这个就是一个标准的封闭线条啊，接下来怎么做？当然挤出啊，没有别招了哈。我看一下 x 的 e 叉 t，玻璃一般来讲2公分就非常厚好，然后我们看一下，这样可以离开了哈。那现在这一块，你要用自己新调的玻璃素材，我这个新调的，那这基本调法二你会嘛？就直接拉过来。然后再把这个玻璃呢移到房子里面，你要从前视图或侧视图来看，这样看才准。你注意看它有没有卡到两个那个框之间，有没有两个框之间，这样就可以了。还是贴后框、贴前框都可以，我比较贴后框。好，那这样子的话，你在拍摄的时候就会有个玻璃的倒影。然后注意看窗帘旁边会有倒影，这样才真实。你看我的窗帘呢，照射到玻璃有倒影。那有一些像这个比较正面，当然没有。可是你斜拍就会有，我斜拍。等一下呢，你会贴地面，地面在玻璃也会产生倒影。所以空间是这种视觉效果的累积啊。就是说，你如果大部分看起来都很真，那画面就会越来越真。如果说你有一些地方真，那有地方看起来很假，那你的画面就很假。所以说，同学呢，你要想办法哦，去增加你的那个整个画面的可信度。好，那现在呢，就请同学呢先把玻璃装上去，还没有玻璃装上去啊。那阳光位置不对的，你可以调一下。那画面的话，我们还是可以透过左边这个来调整。或者等一下，好，现在请同学让阳光先照进来，还没有照进来的同学呢，移动一下你的太阳。这个地板哦，你要增加空间感的话，是要给足够的反射。虽然实物上哦，就实际我们的地板是哑光，就是看不到反射，可是你现在是在表现你的设计，不是说在做到说，哎，我们实际上屋子里面拍照的样子。所以这边的建议，通常做错案子哦，地板都是要给合适的反射。好，那地板怎么做？同学呢，一样去找一下，关键字还是那几个了哈。首先，我们先从木头开始哦，然后地板是 floor 嘛，好，同学呢都是这些字。那这里呢，我要介绍一下哦，有一个方式，同学特别注意一下，你去找你想要表现的样子，就是看比较淡色还是比较深色。那你也可以根据木头来分类，哦，这是比较浅色的木头，它有的是不能用的哦，就是说你存完之后，它并不是 JPG 啊。这已经有一张了，好，那假设我用上次做这一张来贴。那我们看一下这个地板材质怎么贴哦。同学呢，选一个空位，然后给地板，旧的这张，然后把这个拉给他嘛哦。最好还是 UV 的 Map 的 Box。那同学这样一哦下去调比例，这同学都知道，我们就可以看到它的那个纹路比例。下一个动作，同学呢，你应该不会再忘记了哈，把它拉给隔壁的。那这个值哦，看你要多少，讲一下。假设我是100，看到它身上会有这个粗糙的痕迹哦。好，接下来呢就是它的反射度的调教哦，同学呢请注意一下哦。我们现在回到上一层，然后它的反射度的调整呢是这一个栏位，然后哑光就是模糊反射。同学呢，假设是0.88、0.9哦，大概是一个分界，你可以看到它会有个油亮的感觉。好，那我们先看一下目前，重点是地板，我看一下，如果太油就要退回去哦。我看一下，它应该会有一个足够的反射了哈。那
也有可能是太粗，太粗就是指刚才那个刻痕一摆太深了。然后看到有地板的痕迹嘛，然后也有反光。好，那有没有光线射到，有没有反射到是有差异的嘛？好，那我现在呢，就是刻痕太深，然后反射太强，再降一下。同学呢，去找到一个比较好的值。那譬如说，反射太强，我就拉回去一些嘛。那刻痕太深的话，同学回过头哈，来找这个 Maps 里面的这个第二个栏位。譬如说一百太深的话，那就70、60。好，这样子就可以慢慢修正回来。好，那这样就比较柔和了哈。那跟你的那个密度也有关系哈。譬如说，你那地板哈，每个地砖太大块，这也是问题哦。所以同学呢，你就是除了这里可以调，这里也可以帮忙。就是我们现在这个地方，假设我给22或33，它的纹路其实就会变22。你有看到地砖的密度拉高了？可是同学要小心哦，你要检查，因为你有凸纹的哈，他们两个算一对，你这个改这个要联动，要一起改。那我们刚才有选分身，所以可以一起改。万一你没有，没关系啊，就个别进去检查，不可以说只改一个哦。那个会造成很大的、非常大的问题。好，那我们现在看一下，我现在纹路变小了哦。那纹路变小的话呢，也是可以解决一些问题。好，我的地砖同学看到我变小块了，然后它有凸纹嘛，然后也有反射，那这样可以增加空间感。我把它拍完，稍等，稍微看一小角。好，啊，你看到这个刻痕，就是刚才那个60或100造成的哈。那看一下你想表现的数值是多少，然后这个柜体在下面有倒影，也会有一些反射。然后椅子应该也会有它对应的反射。好，同学呢，这一块就大概这样做。那在屋顶哦，同学呢，你同样的做法，我要介绍怎么复制材质哦。那请看一下，就是假设我屋顶跟上面是同质性的，我们常会遇到同质性的材质，那要重调又觉得很麻烦嘛，所以同学材质其实是可以复制的，只是重点你一定要改名。好，那这里我就暂时先停止了。同学呢，怎么改名呢？请看一下，假设我要做它的兄弟材质，我要把这个扣到上面去。同学呢，点这个之后，你看右键哦，会有一个，就是这里不用用右键了，就直接拉过去就好，直接拉过去，记得往下按住，对不对？直接拉过去。那这两个吼是同样的东西哦，小心哦，他们两个互抢。可是这个有贴材质，这个没有。那这个等于它的分身，可是你不能这样用，你一定要改名就对了。这个叫21，那我这个呢，假设把它叫做222，还是说你是我把它叫刚才把它叫屋顶好，屋顶是 roof。好，所以这个两个虽然它的属性一模一样，我刚才是用手拉过去的吼，可是它们其实是不一样的东西。那我要换图片。比如说我要找木头的就好，不要 flow 了，就纯粹的原木的图片，看一下有没有原木的图片可以找。原木指的是像这一种嘛，像这个都可以，这种都是原木图片，可是需要无缝的嘛，像这个，那这个就可以让你贴在上面。比如说这个比较明显的那这一块木板，或者是木条。可是有的有水印，好，那现在我们来贴贴看。同学请注意哦，现在就是说我这样复制上去，我觉得好，我什么都不用再调了，我的任务就是换图而已，换图而已啊！你点进来之后，这里有个栏位吼，有指定到图片位置，只有这个栏位，同学进来就找得到了，你不会找不到了。那假设我是这一张，那是不是我这两个属性一模一样，只有图片不一样，这样才会快啊？假设，譬如说你在设计家具啊，每一款家具都一样，只有它上面的木皮贴纹不一样，所以你应该做好几个材质一模一样。那怎么一模一样？就用手拉过去，它就是一模一样。不过关键是改名，改名很重要哦，两个名字绝对要不一样。好，接着我来贴上面这里，我直接把它拉过去。那屋顶的话，这个要按哦。啊，为什么没有哦？还是在于那个条件，就是你一定要给 UW map。
然后 box， 同学呢这样子才会有拉过去的啊，这个也是，我们要指定过去，然后现在有出现了吗？这个也要哦，同学有看到这样有木纹的吧？靠近看是有。好，那现在都有了之后，你再去调它的内容。那我们先看一下有没有贴出来。它的纹理大小，等一下再调，是吧？先让它出现嘛。同学有看到有木头纹路，那这样子真实感就会增加了。那你要不要给它来一个凸纹？要啊。可是这里会反射是很奇怪，因为同学请注意哦，因为我们这里。跟地板不一样，地板是要会反射，可是这种是原木，它是不会反射的。所以你的任务就是说，我现在借助它的材质，可是我把它反射关掉就好了。那这个不需要反射，所以同学呢，把它反射可以有一点点拉回来，拉到几乎没有。好，这样就解决了嘛。啊，其他的话应该就 OK 了。我们再算一次，它就恢复正常。哦，你看没什么反射，只有一点点的光亮啊。如果说你连一点光亮没有，就把它拉到全黑。好，拉到全黑。好，那我们这里呢，很快速的就可以构筑我们的一个空间材质。同学呢，就想办法把地板跟天花板先贴一下。画面还给你。这里的话呢，同学来看这一页最后这里，第一个地板有反射嘛？第二个调整合理曝光，就是我们在算图的时候，不是有个曝光会点开吗？那一个。你就是把它调整一下，我等一下再调。我等它这张算完。第三个 ，AO 要开，同学有的同学没有开哦，那你的质感就不会太好。第四个 ，Log LV Ray 设定中的计算细节，这个在哪里知道？只是说要拉到哪里，我介绍一下。第五个，检查物件是否贴地。第五个还没做过，我们来看一下现在的问题点。这个有贴嘛？吼，这是我们之前的，这个有贴，然后这个没有贴，你看。桌子浮起来，那这个怎么解决？你说老师，我知道往下移，可是你移来移去，其实也不会很准。最好的方式是这样子哦。所以这一张的话，就是有些已经可以了，可是有些细节这个很明显的问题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，那真实感当然是够了哦，因为我们的材质都有贴了。你如果材质都有贴，真实感就一直拉高哦。啊，你看我这个我随便贴个布纹，这是 Burberry Check 嘛。好，那我们再看一下。首先的话，我先来学习一下怎么贴地。同学呢，我把这个群组画哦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。同学呢，群组画的话有两个方式，第一个是 group 嘛，啊，第二个的话是，你其中是 poly 的话，这样 attach 接了其他人，啊，用这个方式可能会比较快哈。同学，那我印象这个 attach。啊，不过这要小心，不要乱点哦。你只能点到脚，你点到后面的框框就变成跟它在一起了。好，这个时候同学 attach 一下应该是没什么问题。接着我们看一下它怎么跟地板呢粘在一起。假设我单独的选这两个 L T 加 Q， 我看一下。好，太多家具哦需要这个动作，所以我们现在就学一下哦。我们要学的动作叫非常重要的对齐。对齐贴地，那我这里再加一页好了。对齐功能就是，然后对齐的英文叫 align， 然后在 CAD 也有这个指令的，不过它是在这里，我要找一下。这个好像跟 CAD 指令也差不多哦 ，CAD 有对齐，这里有对齐，那我们就选择这个，记得哦，你要选 A 对齐 B， 先选。你要对齐的物件，所以这个记得一定要先选物件哦，先选物件，先选要对齐别人的物件，然后按下那个 align 哦，好，我们看一下怎么做。好，啊，他可能会乱跑哦，可能会乱跑哦，你先眼睛看一下他的坐标什么 Z。先打勾 Z， 他可能跟你乱勾，不知道跑到哪里去了，有没有 Z 就好。然后我们学的最主要的指令都是，同学念一下，跟我念一下，你知道
最小对最大，因为这个的最小对人家的最大嘛，对不对？这个最小对最大。可是如果说你要贴在墙壁上，可能是最左贴最右，这个就不一定了啊。这里当然是min 是最小 ，max 是最大啊。可不可以中心贴中心？可以啊 ，center 有的时候是 center to center， 这样是错的嘛？你真的埋进去了。可是，在很多柜体的组装，我们需要中心对中心哦。可是现在没有，现在是最小 min 对 max。这个保证准的啦，因为是电脑贴的，不是我们手贴的、喔。好，那这时候按下 OK， 啊，记得方向 Z 嘛 ，Z， 不一定是完全是，有时候是 Y 哦、喔。好，这个时候我们把它 End 看一下。好，那我现在就专门来算这里，就知道了嘛。好，那注意看，它这个会非常准。所有的家具啊，以后、喔、你所有东西要摆到地板，如果说你挑了半天，你看这么准。你跳半天没有很恰当的话，那就是用这一招来做。好，那同学呢？这个按下 Align 之后呢，选择轴向，然后记得用 Min 去找 Max。那这里的话，我很快的点一下，我把这个画面截一下。同学呢，请注意哦。第一个是这个，第一个是这个方向，这个一定要管，这是一。二的话呢，就是你的最小；三的话就最大。好，那这样子，同学呢应该是不会说找不到。然后这个我们这个作品要完成的话，除了这个之外，第四点，同学如果忘记了，请看这里。我先 OK， 这个你知道吗？至少哦，这个都要一格。可是以后你要更高细节，请同学拉往后拉。我们稍微认识一下这三个是什么。第一个 GI quality 哦，是在算光子反弹。同学，这个越大越漂亮，可是它代价就是牺牲计算时间，它算很慢哦。第一个是光子的反弹，就是灯照出来的时候，它光位置反弹。弹越多次就越漂亮嘛，所以是光子反弹。好，第二个的话呢是算图细节，就是说它的物件啊的那个材质的表面啊能不能正确的显示出来齁，所以这个叫算图细节。那第三个的话呢叫做抗锯齿，同学在玩游戏就知道抗锯齿。如果物件的边缘齁，同学它要变这样，本来是这样，对不对啊？你没有抗锯齿那边。那其实它可以做无限图顺，可是，在电脑图学里面，抗锯齿是很重要的、啊。你要越细致的话，这个是要开的。所以你看，它这里有个基本的程度。上次有的同学甚至还是停在左边，这个算出来画面一定是不会太好。你一定要给它一格。那如果说你有时间，今天没办法，同学记得以后你自己在算图，你要拉到逼近中间，三个都拉到逼近中间，这样会得到一个很好的画质。可是我们还是维持在这里就好。好，那这一张你算出来的就是一个不错的作品。同学，你真的算出来，麻烦传到，因为你一个礼拜要比一个礼拜厉害就对了。同学呢，那现在画面给你。那你在做案子的时候会产生一个困扰，什么困扰呢？我们看一下，就是我场景的材质太多了，我已经不知道谁是谁了，怎么办？那我们来找寻一下哦。假设这是我刚贴的嘛，假设我沙发有贴这个格子。然后我们现在加 M， 那我现在觉得，哎，这格子我要宽松一点，我不要密集度不要那么高。那我现在不知道谁是谁，我当然是这一个了。可是我假设我没有看到，好，你就选一个空的哦。同学记得哦，这个材质是一个容器哦，只是一个容器。举个例子，我们这样说好了，这个是有人用，对不对？同学尽量不要啊，你可以用这个什么？吸管就是类似 Photoshop 哦，它我这样拿这个来吸它的时候，它就会把这个材质填充它的栏位。那你本来的材质在哪里？不见了，只是在这里不见，可是它其实还是有贴在某一个物件上，所以同学尽量不要拿已经有用过的，除非你有把它存档出去。我们还没学到哦，所有材质都可以 put to library， 就是可以存到一个空间中。那我们之后再下载。可是今天的话，同学呢就找一个空的栏位，拿出你的吸管。跟 PS 一样，点它，所以这个就是它。
哦，这个就是它。那我现在怎么把它的材质调大呢？简单的，进去之后，那这不是一吗？比如说我调到0.1，0.1，它图片不是变超大，对不对？因为数字越小，图片就变大；数字变大，那图片就变小，就是相对性。我再把它变为一，变成一。那我这个材质怎么来的？我是用吸管把它吸出来。所以同学呢，你就找空的栏位，把你想要调整材质吸出来就对。可是这个或许会不够用，因为它这个总共才24格的样子。好，那现在呢，请同学呢继续完成了，画面还给你。